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哈尔滨1944首播将至，3大卫视热捧，阵容强大，想不火都难。这一回，终于能把谍战剧看过瘾了。先是王一博、王阳主演的《追风者》拿下收视破2，热度前3的好成绩，口碑表现也远超预期。紧接着李现、任敏主演的《群星闪耀时》空降上线，虽然让人有些措手不及，但看品质同样不输。待播行列中还有张颂文演汉奸的孤舟，看预告就知道又是一部让人神经绷紧的正统谍战剧。而接下来则有一部同类型的新剧即将播出，《网传游秦号》。杨幂主演的《哈尔滨1944》定档于4月21日，并上星3大卫视的黄金档，3星连播，品质自然是不用多说。就看这部剧能不能把谍战剧的水平再拔高一截了。从预告和剧情梗概来看，这2大看点足以让《哈尔滨1944》火出新高度。其一，将错就错的惊险设定。一部谍战剧到底精不精彩？首先看剧情。哈尔滨1944将背景放在了1939年，此时的东北正是南满遭灾，饿殍遍地。但正是这一年，逃荒途中的关雪、杨幂饰演姐弟俩被仗义出手的宋卓武、秦昊饰演一力救下。然而2天之后，土匪杀人抢粮，将3人冲散，从此天各一方，直到6年后才再度相见。时间来到1945年，哈尔滨成为了伪满的天下，而关雪则是摇身一变，成为了警察厅的特务科科长。在处理一起暴民事件时，他发现一位浑身是血的小巡警正在与暴民搏斗，而此人的长相与6年前救自己的卓武一模一样。看到曾经的救命恩人，关雪自然是喜出望外，于是就将他带回到了警察厅，诚邀他加入特务科。但宋卓文、秦昊饰演的实际身份是一名我方的地下党员，宋卓武是他失散了的双胞胎哥哥。由于组织上一直想要打入伪满特务机构，于是让宋卓文兵行险招，进入到了特务科。将错就错的故事开场，无疑是本剧最惊险刺激的设定。宋卓文虽然有着一张和宋卓武一模一样的脸，但2人的性格大相径庭，正如其名一样，一文一武。宋卓文不仅跟曾经关雪接触过的宋卓武性情相去甚远，更重要的是，他根本不了解宋卓武与关雪的过往。虽然关雪头脑一热将宋卓文带了回去，但他也发现对方变化太大，于是步步试探。然而，就在宋卓文取得关雪和日本高官的信任时，有人在街上看到了一个长得与宋卓文一模一样的人。光看风风火火的样子，就与宋卓文截然不同。一边是身份的暴露，一边是双胞胎兄弟的相认，而背后虎视眈眈的，则是不同派别的敌人。相比起以往同类型的剧作，能够感受到这部《哈尔滨1944》的设定更加复杂，人物执行任务的难度也要高出不少。不过男主角一开始就对观众亮出了名牌，相比起近2年的国产谍战剧，大都是讲男主角从迷茫到坚定信仰的过程，这部剧中的宋卓文却是一上来就是我方人员。这就意味着全剧省去了大量的时间来描绘宋卓文思想转变的过程，单刀直入的拍谍战戏，相信能够让大家入戏。其二，突破自我的挑战。国产谍战剧的演员阵容真是越来越强大了，这部剧里不仅有清一色的实力派，还有流量坐镇，可谓是兼顾了水准与话题。
从演员饰演的角色来看，主打一个走出舒适圈，突破自我。第一位，一人分饰两角的秦昊。毋庸置疑，秦昊已经成为国剧品质的保障了。尤其是在接连交出了《隐秘的角落》《漫长的季节》两部作品后，他的口碑直线提升。尤其是《漫长的季节》，一举拿下了9.4的高评分。不过，悬疑剧虽是秦昊的统治区，但谍战剧对他来说还有些陌生。因此，对于秦昊来说，哈尔滨1944是一次新鲜的尝试。不仅如此，秦昊还要在这部剧中一人分饰两角，演绎性格迥异的宋卓文和宋卓武兄弟俩。预告中，宋卓文看起来文质彬彬，文气十足，但宋卓武胡子拉碴，浑身透着一股狠厉的气质。两个角色设定差异如此之大，就看秦昊怎么演了。但从剧中的几个镜头来看，戏份占比相对较多的宋卓文，在秦昊的演绎下，谨慎中透着正直，喜行不露于色，很符合大家对于地下工作者的期待。而宋卓武又被他演出了凶悍的感觉，眼神中流露出来的戾气与宋卓文不同。打开谍战剧这条全新赛道的秦昊，相信一定不会让大家失望。第二位，首次尝试反派的杨幂。说实话，对杨幂的演技还是有些担忧的，毕竟在这之前，她演绎的大都是偶像剧，很少尝试舒适圈以外的作品。这一次，她不仅要演自己并不拿手的谍战剧，还要饰演特务科科长。一个既凶残但又带着几分感性色彩的形象，杨幂到底能不能撑得住？虽然还没看到正片，但预告中杨幂的几个眼神还是远超预期的，尤其是这个露出满杯的刀疤时的眼神，似乎有些恐惧，但更多的是审视，感觉很对味。还有一幕镜头也同样让人印象深刻，唇色苍白，满头大汗的杨幂，虚弱地咬着纱布给自己包扎伤口，一个看似柔弱实则刚烈的女性形象呼之欲出。杨幂的美貌很容易让大家忽视她的演技，但杨幂并不打算走刻意扮丑来拼演技的路线，而是依然很美，与此同时展现演技水准，期待她的表现。除此之外，这部剧中还有反派专业户张子贤，以及与秦昊数次合作过的蒋奇明，还看到了《狂飙》中老莫和刀哥的身影。同样是一部群星云集的作品，阵容也是这部谍战大剧的一大看点，同时这一优势也能吸引更多的观众驻足。那么，你期待杨幂的这部新剧吗？